右边的鱼竿有信号。黄鲷，这样子斜。哦哟，大黄鲷！正片开始，出发钓鱼喽！好，给大家看一下线组啊，一个开口铅，然后一个太空豆。现在是3克的铅，直线留短一点，就这么点。啊，钩子这个是铅釉的3号，我们微纤的时候用黄色的这一款。饵是这么挂的啊，先给它捏一捏，揉一揉，然后把钩子包住，戳一下就可以了。啊，就这样。然后正常怎么钓就怎么钓吧。好，开始。哎呀！这条有点意思了。黄鲷，这样子斜。哦哟，大黄鲷！抄完了，你那个抄完了。我带吗？哎呀，这个漂亮！嗯哼。哦，这个可以啊。黄鳍鲷，啊，要不要抄啊？都说要了，你拎它干嘛？你一开始以为还没有是吧？我这里被吃了，要连竿了，要连竿了。连竿，连竿，就是不大嘞。连竿，连竿啊！就是不大呀。连竿，连竿，中途接个粉丝一起钓鱼。没事，边上上就好了。边上嘛。你那上面没东西了吧？太小了，不要。有没有那么大？搞半天。啊，这是什么？金头鲷。不敢了，不敢再提了。来，这里。
这个给他们，那个给他。你看那钩子挂在哪里，挂在嘴角就赶紧抄。你怎么就搞这个品种？我可能也是哦。那你的冰胡椒是野生的，还是人家？哎呀，我也是哦。抄什么碗？抄碗。哦，生那么多了，这个杆子就是。我都感觉要断了似的。其实它不大很小。那一开始那个幅度有点吓人了。很小的。再卷一下。原来吞了。中午时间吃个午饭，休息一下。给大家再看一下面儿怎么挂钩的。吃完午饭，又开始狂拉了。右边这把杆子有信号。这鱼钓得特爽了。神不神奇？哎呀！越来越小了，说好了2、3斤了呢，看不上。我们看一下渔获。这个鱼饵带多了，没用完。看这里，看这里呀！呀啥呀？你又没连杆啊？我没连杆，下次连，下次连杆。啊，大哥在玩手机，我们就撤退了，回家。